明年四月在韩国将举行首届2013顺天湾国际园林博览会，届时将以生态与文化为线索介绍韩国。绿色生态城市顺天作为韩国佛教的精髓，环抱松广寺与仙岩寺。顺天市正在推进仙岩寺与松广寺申请世界遗产仪式。松广寺是拥有以普照国师为主的16位国师在内的僧宝寺庙，拥有寺庙中国师阵营构成的国师殿等众多文化遗产。세가지의중요한그유물들이있는데요쌀7가마분량을가지고밥을해서많은대중들이찾아왔을때에그밥을그줄수있는그런큰밥통이죠비사리굿이라는것이있고요조선후기에숙종임금님께서당시최고의장인에게그그릇을보고만들어봐라했는데만들지못했다고하는능견나사또하나는제1세국사인보조국사진울스님께서짚고다녔던지팡이가자라서지금은큰나무가됐는데그두그릇입니다그래서쌍향수라는것이있어요그래서비사리굿이능견난사쌍향수이런것을지금송광사의3대명물로그렇게그일컫고있습니다송광寺有天王门、大雄殿、观音殿等50余处殿阁，全部都不超过曹溪山树林的高度。瓦、木材、土砖、岩石等作为天然材质，与周边自然达到了完美的和谐。甘露塔是普照国师支那大师的舍利神塔，从塔身与屋顶的仙台与斑纹可以推测出此塔已经拥有很久的历史。此外，松广寺的木造三尊佛龛、高丽高宗志书、松广寺药师殿与灵山殿为主的12处宝物，8处正在推进地方文化遗产事项，处处留下岁月的痕迹，拥有千年历史的正是松广寺。仙岩寺与松广寺之间的山路被称为韩国的圣地亚哥路，以寻迹路线而有名。经过山谷小路后，就可以看到仙岩寺了。与自然混为一体的山寺本身就是文化遗产。顺着寺庙的入口看去的话，与以彩虹桥而著名的宝物升仙桥与大雄殿，有纯祖皇帝御笔的圆通殿。被指定为文化遗产的韩国历史最悠久的洗手间，是由大约600多年的梅花树与卧松建成。불교관련유적들이세계문화유산에등재되는것은그리어렵지않다고저는이렇게생각을하고있습니다从仙岩寺境内出来一段路，经过一片茶园后，映入眼帘的是成片的杉树落叶。漫步在如此幽静的地方，可以忘记复杂的日常生活，丰富生命的体验，触发内心的某种感受。在千年古寺仙岩寺附近有传统野生茶品场馆，2007年10月开馆的顺天传统野生茶品场馆布置在8座韩屋中，每年有近10万余名观光客前来品尝并体验茶道，游客们也可以留下像深邃的茶香一样的回忆。顺天的名胜地除仙岩寺、松广寺外，还有代表性的禅师遗迹地知石墓。全罗文物资料第154号的知石墓公园是由银珠岩大坝建成，险些被水淹的宝城、顺天、和顺的禅师遗址地被迁移，展示了知石墓140余座与旧石器时代的地穴居、祭杆、石刻等。由于可以看到南市、北市知石墓模型、知石墓出土遗物等，所以作为青少年们的体验学习地非常有人气。2013年顺天湾国际园林博览会正在如火如荼的准备中，在金黄色的芦苇波涛中倾听生命的声音，在历经千年脱俗宁静的松广寺与仙岩寺，感受佛教文化的精髓。 NSP 通信，包春玲。